那我们今天要讲的部分是烟火，我们做一个背景，用框框，这个框框第一个矩形工具画一个背景，那你也可以点一下，直接制定200按确定就可以了。烟火是在夜晚，所以我们要把背景用成比较暗的颜色，把线条叫出来，线条先拿掉，背景叫出来，这个填色，我们先做个渐层的背景，渐层打开。先点这个单色，用放射状，然后这里小瓶油漆桶左键点2下，开启这里CMYK，把它调成蓝色系的。那如果不太会配色的同学，你就可以挑选你喜欢的颜色，例如把它抓进来，我喜欢这个颜色，我就选取点2下，这里就可以直接吸颜色，吸管直接吸，吸完之后再把这个拉进来。